大家晚安。仍然去到咱公众般若蜜多心经以及这个弥勒真经。那晚上轮到后学来学习带读那我们就开始。般若波罗蜜多心经。观自在菩萨行深般若波罗蜜多时，道见五蕴皆空，度一切苦厄。色利子，色不异空，空不异色。色即是空，空即是色。所想行识亦复如是。色利子是知法空相，不生不灭，不垢不净，不增不减。是故空中无色，无所想行识，无眼耳鼻舌身意，无色声香味触法，无眼界，乃至无意识界，无无明，亦无无明尽，乃至无老死，亦无老死尽。无苦集灭道，无智亦无得，以无所得故，菩提萨埵依般若波罗蜜多故，心无挂碍，无挂碍故，无有恐怖，远离颠倒梦想，究竟涅槃。三世之佛依般若波罗蜜多故，得阿耨多罗三藐三菩提。故知般若波罗蜜多是大神咒，是大明咒，是无上咒，是无等等咒，能使一切苦真实不息。故说般若波罗蜜多咒，即说咒曰：揭谛揭谛，波罗揭谛，波罗僧揭谛，菩提萨婆诃。接下来呢我们就来恭诵弥勒救苦真经第一遍。佛说弥勒救苦经，弥勒下士不非轻，灵宝齐鲁灵三地，莲花印证考三圣，落在中原三清地，大正四川王桃心，天真收言挂圣号，等待十字点神兵，云雷震开悟极土，天下神鬼不安宁。今在人间中华母，九莲圣教归上圣，天花老母垂玉线，收言显化在古东，南北两极连中续，混元古册在中央。老母降下通天教，无影三千对合同，婴儿要向归家去，只念当来弥勒经，用心持念佛来救，读经典去超生。是的西来白杨子，香儿点叠化成金，每日自心常持念，三灾八难不来侵。要想成佛勤礼拜，常持聪明智慧心，修听学人不说话，劳山一马练无声。老母降下真天座，用心持念有神通，满天星斗都下世，五方列仙下天宫，各方城隍来对号，报是灵通大德经。三观大帝慈悲智，赦罪三朝救众生，救苦天真来救世，经典文不解地神，
八大金刚来护法，是为菩萨救众生。银铃36言降，百灵观紧随跟。不至弥勒成大道，保佑香儿得安宁。北方真武伟将帅，千年红花显神通。得其照起遮日夜，头顶神罗七宝星。威震北方为帅说，世间之恶挂甲兵。搭救猿人香儿女，火光落地化为尘。四海龙王来自道，各驾祥云聚腾空。指方天兵护火驾，保佑弥勒去成功。弘扬了道归家去，转到山阳弥勒镇。吴王敕令记下生，诸虎蓝眼归正中。来往照下真言咒，传下当来大藏经。婴儿刹你常持练，邪神不敢来近身。只练一遍神通大，只练2遍得超生。只练3遍神鬼怕，黄梁邪魔化为尘。修持这类寻路径，练其真言归佛力。南无天眼太保，阿弥陀佛。10口说，1口再口3口4口6口7口8口9口10口说。恭诵弥勒救苦真经第2遍。佛说弥勒救苦经，弥勒下世不归亲。灵宝齐鲁灵山地，莲花印正考30肉，在中年3经地。大正是川王道心，天真说言挂圣号。等待时至点神兵，云雷震开悟其度。天下神鬼不安宁，亲在人间中华母。9连圣教归上世，天花老母腿一线。多元显化在古东，南北2极连众序。本源古册在中央，老母降下通天教。无影3000对额头，婴儿要想归家去。只练当来弥勒界，用心持练我来救。读读今年去超生，是得喜来白羊池。将耳点的化成金，每日至心常持练。3灾8难不来期，要想成佛请礼拜。常持聪明智慧心，修天邪人不说话。崂山一马变无声，老母降下真天咒。用心持练有神通，满天星斗斗下世。5方地仙下天宫，各方成王来对号。报是连峰查得清，三观大帝慈悲智，赦罪3遭救众生。救苦天真来救世，钦点文部解地神。8大金刚来护法，是为菩萨救众生。金铃36言降，500灵观紧随跟。不至弥勒成大道，保佑香儿得安宁。北方真武伟将帅，千年红花现神通。得其照起遮日夜，头顶神罗七宝星。威震北方为帅说，世间之恶挂甲边。搭救猿人香儿女，
火光落地化为尘。是来龙王来至道，各家祥邻聚等空。十方天边护佛驾，保佑弥勒去成功。弘扬了道归家去，转到山阳弥勒真。吾皇敕令记下身，诸福难言归正中。来往照下真言咒，传下当来大藏经。婴儿刹当持念，邪神不敢来近身。只念一遍神通大，只念2遍得超生，只念3遍神鬼怕。王良邪魔化为尘，修持这类寻路径。念其真言归佛定，南无天元太保阿弥陀佛。10口手，1口，再口，3口，4口，5口，6口，7口，8口，9口，10口手。恭诵弥勒救苦真经第3遍。佛说弥勒救苦经，弥勒下世不为轻。莲宝齐如灵山地，莲花印正考三圣。若在中原三清地，大正是川王道心。天真说言化圣号，等待时至点神兵。云雷震开不及土，天下神鬼不安宁。身在人天中华母，就连圣教归上圣。天花老母垂玉线，说言显化在古东。南北两极连中续，混言特在中央。老母降下东天教，无影三千对合同。婴儿要想归家去，只念当来弥勒经。用心持念佛来救，多多经典去超生。志得西来白羊子，香儿点点化成金。日至心常之列，山在巴兰不来亲。要想成佛请礼拜，常持同名字为经。就听邪人胡说话，劳山一马便无声。老母降下真天咒，用心之念有神通。满天星斗斗下世，五方内仙甲天宫。各方城隍来对号，报事应同查得清。三官大帝慈悲智，赦罪三遭救众生。救苦天真来救世，千点文不解地神。八大金刚来护法，是为菩萨救众生。金陵36眼将，500连环紧随跟。五智弥勒成大道，保佑香儿得安宁。北方真武为将帅，千年红瓦见神通。十七朝夕这日夜，头顶神罗七宝星。威震北方为帅说，是千之二挂甲兵。大救炎人香儿里，火光落地化为尘。四海龙王来至道，各家祥云去成功。十方天兵护佛驾，保佑弥勒去成功。弘扬了道归家去，转到山阳的真。无方敕令记下身，诸福难言归正中。来往照下真言咒，传下当来大藏经。婴儿刹你常持念，邪神不敢来近身。只念一遍神通大，只念2遍得超生。
持念三遍神归怕，黄梁邪魔化为尘。修持这类寻路径，愿其真人归佛令。南无天眼太保阿弥陀佛。一口说，一口再口三口，四口口，六口七口，八口九口，十口说。爱想祈福诵经为相文，弟子信誓信疑，请各报自己的姓名。弟子赵朝王宇，清心，愿将以上诵经功德，愿信将女洪诗婷，愿愿将将以以上上诵诵经经功德功德公转成，公公转转成，成，回向于天地，回回向于向于天天地，地，回向于祖先，回回向于向于祖祖先，先，回向于父回向于母，父母，回向于父回母，向于子女，回回向于向于子子女，女，回向于新冠肺炎疫情，回回向于向于新新冠肺冠肺炎炎疫疫情，情，回向于有情众生，回回向向于于有有情情众众生，生，无形大德，无形大德，恳叩请辞，恳叩叩请请辞，知天仙佛菩萨，诸诸天天仙佛仙佛菩菩萨，萨，慈悲波转，慈慈悲悲波波转，转，将此疫情降到最低，不再扩散。将将此此疫疫情情降降到到最最低，低，不不再再扩扩散。散，祈求战争止息，祈求祈求战战争止争止息，息，保佑众生万物生命安全。保佑保佑众众生生万万物物生生命命安安全，全，世所自导，世世所所自自导，导，正持朝阁采纳。正圣持慈朝朝阁阁采纳，采纳，忏悔文，忏悔文，我习所造之恶业，我习所造诸恶业，皆有无始贪嗔痴，皆皆由由无无始始贪贪嗔嗔痴，痴，从身口意之所生，从从身身口口意意之之所所生，生，一切我今皆忏悔。一一切切我我今今皆忏皆忏悔。悔。南南无无当来下生弥勒真佛，南无南无当当来来下下生生弥弥勒勒真尊佛佛，，南无当来下生弥勒真佛，南南无无当当来来下生下生弥勒弥勒尊佛尊佛，，南无当来下生弥勒真佛。南无无当当来来下下生生弥弥勒勒尊尊佛。各位典传师领任、副领任组长以及各位前贤大德，感谢各位前贤大德，或许就带读到这里感恩祝福大家身体谢谢健康点，传师正管，如意，谢谢各感位恩。前贤，感恩点传师慈悲，感恩护前人慈悲，感恩各位领任、副领任慈悲，各位点传师、各位领任、各位副领任、各位组长、各位坛主、各位前贤们，大家晚安，再见。